大家好，今天也积极的、开心的学习韩文吧，加油！我们在上一期学过이가은는도什么있습니다、입니다、없습니다、많습니다等等很多词汇是吧？我们把它们整理了一下，我在下一期视频发布同学们问我的提问和回答，所以别太着急了。那我们一起看一下第70页，题目跟我读一下：가족사진을봅니다，가족사진을봅니다。这个发音我不要再说明白，비읍和는加在一起的话，不是봅니다。가족사진을봅니다，这是很难以发音的。가족사진을봅니다，가족사진을봅니다。가족，家人、家族的意思。家人，사진，照片。是什么？这个一会儿我们一起学习。봅니다，动词的原型是보다，보다的위간보后面加비읍니다，这个已经学过是吧？봅니다，诶，什么东西？你们千万不要这么发音了。那我们看一下学习目标。과제，지금하고있는일말하기，지금하고있는일말하기，说一说现在正在做的事。我在教韩文。문법을르，这是宾格助词，我一会儿跟你们讲。어휘，词汇，动词二。今天的词汇实在是太多了，但别太担心了。那我们看一下70页左下方的词汇，跟我大声的读一下：하다、하다、가족、가족、사진、사진、보다、보다、자주。这个发音稍微难吧？자주、자주、자주。慢慢跟我读一下，擦住，擦住，差不多就行了，不要太纠结了。看一下最后一个词汇，가끔，가끔，가끔，我特别喜欢的歌曲里面有这个词汇，가끔，就是정기구和소유的 some，가끔，가끔씩나도모르게짜증이나的가끔，有的时候，有时候的意思。那我们看一下71页下面的词汇，韩文的动词呢，名词的공부后面加上하다的话，这个变成动词，하다等于做。所以我们的思路里，做学习、做运动、做散步这样的，懂了吧？말是话，하다是做。所以말하다说话的意思，韩文还是很简单吧？那我们立即看一下这个词汇，일일，我在第三期还是第二期问你们了吧？여러분의일을좋아합니까？여러분의일을좋아합니까？你们喜欢你们的工作吗？일工作。第二个하다하다。하다，所以工作的动词是일하다，일하다，일하다。第四个，学习，공부，공부。那么动词呢？공부하다，공부하다，공부하다。作业，숙제，숙제，숙제。那么写作业。我们说做作业，숙제하다，动词숙제하다。所以很多同学们因为中文的话写作业嘛，所以他们翻译成韩文说숙제쓰다，这是不对的。숙제하다，숙제하다，一定要记住，你们后期肯定会숙제쓰다，这是不对的，好吗？숙제하다，看一下，第一行的最后一个词汇。이야기，이야기，이야기，아이유的一首歌里面有故事，
나만 몰랐었던 이야기. 有这个故事 iyagi，还有什么其他歌曲里面也有这个 iyagi 词汇？你们自己找一下。那么 iyagi hada 是什么呢？讲故事 iyagi hada，iyagi hada，iyagi 可以缩写说 yagi，yagi，iyagi yagi 同一个意思。下一个词汇 dore，这是名词 dore。那么唱歌。努力哈达，努力哈达，很简单吧？运动，运动，运动，运动的动词，好，我们怎么说呢？运动哈达，运动哈达。倒数第二个，散步，산책，산책，这是名词。那么动词呢？산책하다，산책하다。注意一下发音。有 kill 和 hill，所以산책하다变成 kill，산책하다。所以我学习中文的时候，散散步、做作业、写作业、什么讲故事、唱歌，我觉得有一点难，但没事，我已经还是挺可以的，是吧？那我们看一下第75页，문법설명，一起看一下语法说明。零一二。를 这个发音很难吧？를 牙龈的稍微后面一点，把舌头放在那里。这是牙龈的话，放在这里就行了。를 是什么？这个中文说明有一点难。我来简单的告诉你们，中文的话，我看报纸，主语、谓语、宾语是吧？但韩文的话，저는신문을봅니다，就是我报纸看这个顺序，所以我们要加上助词才会表示这是主语还是宾语。这时候宾语后面一般加을和를。저는신문을봅니다。那什么时候加을，什么时候加를呢？看我视频的同学们应该知道吧。宾语的最后一个字有收音的话，我们加을；没有收音的话，加를。那我们一起看一下句子。그분은 신문을 봅니다. 신문 的最后一个字문有收音，所以加宾格助词을。신문을 봅니다. 신문을 봅니다. 那这里的봅니다是什么东西，姐姐？这么说的话不行，但我简单的。再告诉你们，봅니다，看的动词的原型是보다，보다的词干是보，보后面加上正式的语尾，那么加비읍니다。为什么加비읍니다而不是습니다呢？因为前面的词干没有收音，所以보后面加비읍니다，봅니다。그분은신문을봅니다。그분은신문을봅니다。看一下第二个，이아이는빵을좋아합니다。이아이는빵을좋아합니다。为什么加을了呢？同学们告诉我一下，为什么？宾语的빵有收音잉，所以加빵을而不是了。이아이는빵을좋아합니다。那么为什么좋아합니다呢？좋아합니다喜欢的动词的原型是좋아하다，它的词干是什么？告诉我一下。좋아하，你们肯定说좋아하是吧？那么좋아하的最后一个字没有收音，所以加上비읍니다，所以说좋아합니다。저는여러분을많이좋아합니다。应用一下啊，이 아이는빵을좋아합니다。那你们喜欢我，我喜欢老师，我喜欢姐姐，要怎么说呢？저는선생님을좋아합니다。如果你们说언니和누나的话，要加上哪一个？을还是를？因为他们俩都最后一个字没有收音，所以要加上를。저는언니를좋아합니다。저는 누나를 좋아합니다.
没问题是吧？那我们看一下第三，학생들이노래를잘부릅니다。학생들이노래를잘부릅니다。为什么를？宾语노래的最后一个字래没有收音，所以加上를，唱，부르다，부르다。动词的原型是부르다。它的词干是부르，没有收音，所以加上비읍니다，부릅니다，没问题是吧？학생들이노래를잘부릅니다。看一下第四，나는친구를기다립니다。这个句子我换一下，저는친구를기다립니다。那同学们告诉我一下，为什么说친구를而不是친구을？告诉我一下，为什么？你们肯定说친구的最后一个字구没有收音，所以加를是吧？저는친구를기다립니다。기다립니다。기다립니다来自哪里呢？词干기다리后面加上비읍니다，所以说기다립니다。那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句子，점심에는보통김밥을먹습니다。我来慢慢读一下吧。점심에는보통김밥을먹습니다。점심에는时间后面也可以加 에， 所以这个内容我们还没有学过，你们不要太着急。보통普通的意思，中午普通吃김밥，中午一般吃。kimbap， 那 kimbap 的最后一个字有收音，所以加上을。먹습니다来自哪里呢？먹다的词干是먹，它有收音，所以后面要加上먹습니다，不然的话먹니다嘛，很奇怪的。먹습니다，먹습니다，跟我大声的读一下。점심에는보통김밥을먹습니다。점심에는보통김밥을먹습니다。非常棒。那我们再回来看一下第71页，어휘上面的动词二，동사이一起看一下。일을하다，일是名词，하다呢做。中文的话已经有工作这个动词吧，韩文的话工作做，所以说일을하다，일을하다这个을。可以省略，但是省略的时候呢，一定要把일和하다要连接着写，不要留空格的。일을空格하다，일하다，懂了吧？那么看一下第二，공부를하다，공부를하다，做学习。那么공부하다的时候呢，要连接着写，공부하다，공부를하다，공부하다，懂了吧？第三。숙제를하다，숙제를하다，同学们一定要记住，不是写作业，숙제를쓰다，这是不对的。숙제를하다，中国同学们非常非常非常经常写错这个内容。숙제를하다，好了吧？下一个，이야기를하다，이야기를하다。下一个，노래를하다，운동을하다。산책을하다，你们自己背一下好吗？那我们看一下第70页70쪽함께볼게요。同学们看一下图片，민철和제임스在看一个照片，사진을봅니다，是吧？那么回答一下，여기가어디입니까？你们觉得这里是哪里呢？应该是제임스的屋子，제임스의방입니다。두사람이무엇을합니까？他们在做什么呢？他们在聊天。我们终于能回答了这个问题，是吧？他们在聊天。이야기를합니다。为什么합니다呢？이야기를하다，하词干没有收音，所以加上비읍니다。이야기를합니다。那我们看一下민철和제임스的对话。제임스씨무엇을합니까？가족사진을봅니다。사진을자주봅니까？아니요，
가끔봅니다。那我们慢慢看一下句子，请仔细。무엇을합니까？무엇을합니까？是什么意思呢？做什么？我们终于能说你在做什么。무엇을합니까？但这是非常正式的句子，我们后期可能会说一些什么什么 you 结尾的，稍微轻松一些的敬语。所以我现在告诉你们，那一句，同学们在旁边写一下。第一，뭐하세요？뭐하세요？뭐하세요？하세요这个还没学过。第二，뭐해요？뭐해요？第三，뭐해？뭐해？무엇을합니까的무엇可以缩写说뭐뭐뭐，所以有人说什么什么什么是吱吱喳喳的，我说啊뭐 啊怎么了这个意思？我对弟弟经常这么说，他让我很烦。뭐뭐 那我们看一下下一个가족사진을봅니다。为什么加을？因为宾语的最后一个字사진진，所以加上을，没问题吧？봅니다呢？看，보다的词干보后面加上봅니다，가족사진을봅니다，没问题吧？사진을자주봅니까？자주，经常。频繁的意思。사진을자주봅니까？问句，所以加上봅니까？没问题吧？아니요，가끔봅니다。가끔，偶尔。가끔，想唱歌来着，但有一点害羞，又有点尴尬，所以不唱了。你们看一下那个我刚刚给你们介绍的歌曲，真的很好的。那我们看一下第72页。문법연습看一下零一을를맞는것에동그라미표시를하십시오보기저는공책을삽니다为什么说을呢공책的最后一个字有收音所以加上을没问题吧太简单了吧那一二三四同学们自己做一下零二也是自己做一下我觉得你们肯定没有问题所以看一下72页最下面的词汇买사다사다买卖二手车直卖网那么卖是什么팔다팔다사다팔다看一下第二个饭밥밥一定要合上嘴唇밥懂了那么早饭아침밥밥可以省略아침점심밥午饭점심밥밥可以省略说점심저녁밥也是저녁晚饭저녁没问题吧看一下泡菜김치김치我的一个朋友欣欣他不喜欢吃泡菜中国朋友我有点可惜因为他在东北吃泡菜嘛所以可能感觉不到韩国正宗的那种泡菜因为泡菜也有很多种깍두기가있습니다배추김치도있습니다열무김치와백김치도있습니다有很多各种各样的泡菜我希望他吃一口백김치应该觉得哦还是很酸酸的挺好吃有机会的话让他来到韩国一起去旅游让他吃泡菜那时候又说真的不好吃的话我不会有遗憾不会觉得可惜真的你们所知道的韩国正宗的那种韩餐店对韩国人来说一点都不正宗我做的更正宗有点可惜就像你们来到韩国吃中国菜这不算正宗的吧就一样的感觉有点可惜看一下最后一个词汇영화영화那么电影院怎么说呢在上一期学过呢영화관영화관那我们看一下73页과제1과제1 01묻고대답하십시오我读卡你们读那웨이씨는무엇을합니까
노래를 합니다. 창그 영수. 영수 씨는 무엇을 합니까? 다자에 散步. 那么 做散步. 산책을 합니다. 리에. 리에 씨는 무엇을 합니까? 다자에 도수. 这个不是做这个动词，要说읽다。책을읽습니다，没问题吧？有一点难，看一下玛利亚。玛利亚씨는무엇을합니까？运动，운동을합니다。如果你们想说跑步，달리기를합니다。外来语的话，조깅을합니다，都可以的。看一下 James 씨는 무엇을 합니까? 听音乐，음악을듣습니다。듣有收音，所以加上습니다，没问题吧？02，그림을보고쓰십시오是作业，숙제입니다，自己做一下啊。那我们看一下74页下面的词汇：音乐、음악。每天，날마다，날마다。每天，我们说每日，매일。날마다和매일同一个意思。那么偶尔怎么说呢？가끔，经常，자주。都记得吧？在这里写一下。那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词汇，唱叫，부르다，부르다，부르다。那么叫名字要怎么说呢？名字 이름 的最后一个字有收音，所以加을，이름을 부르다。那么唱歌呢？歌노래的래没有收音，를노래를부르다，没问题吧？我发现在中国学习韩文的同学们有两个对韩文的偏见，一个是学习韩文需要很长的时间和金钱，学费很贵。另一个呢，花了那么多时间，花了那么多精力，花了那么多钱，实在是太难了，不想学下去。我觉得韩文比你们想象没那么难的语言，并且不要花那么多时间和精力和金钱。所以我希望当突破那个偏见的老师哦，所以。继续加油吧！那么我们复习一下今天学过的内容。我们学到지금뭐하세요？지금뭐해요？지금뭐해？무엇을합니까？在问你在做什么？你在干嘛？是吧？东北话的话，你干哈呢？是吧？你在干哈呢？太羞耻了，不说了。啊，太羞耻了！你在干啥呢？문법을和를，宾格助词을和를，宾语的最后一个字有收音的话加을，没有收音的话를，没问题吧？我们还学到 어휘 词汇，일하다、공부하다、숙제하다、이야기하다、노래하다、운동하다、산책하다，没问题吧？今天我给你们留个作业，把这个中文翻译成韩文，好吗？今天也太辛苦了，那我们在下一期也积极的、开心的学习韩文吧。안녕히계세요。